蓝色方依旧是狼队，红色方是阿拉布夏。狼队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喜欢在蓝色方的队伍啊，去年就是，他们喜欢拿一些强势点。可能 SK 自己的风格，喜欢在蓝色方。阿拉布侠、盾山空环儿，其实两边空环儿都用过了，主要就是一个盾山用过了，然后就鲁班大师放不放了？狄仁杰一直搬，那他就逼你搬鲁班大师。然后狼队把苏烈搬掉了，这样阿拉布侠这手盾山也搬了。现在结合到两边的这个打野，我觉得大司命对不约而同上班位了。是的。因为大司命加少司源这套现在还在外面，其实。他能打大司命的英雄也挺多。没人能在喵的暴躁节奏里战胜本猫。习惯就好。对面也也换了，后来这个直接选择了少司源。什么系刚刚用过了。对，上马用完了。少司源才是对的。你哪少司源？真不怕阿拉布侠出张良这种英雄。苏烈没了。选择了戈亚，戈亚这边的话呢，也是防了一手对面去打倒公孙离。戈亚加上沈梦溪强度也不错。这个阵容3楼留个康特位，看一下狼队前3楼英雄是不是要出一个有机会啊，有机会出张良啊。虽然很久没见这个英雄。是的，而且也想看一下对面出大司命，出的话还有手阿古朵。少司源加大司命。对，然后他可以3楼对点一个阿古朵。阿古朵也可以。然后中路没出，中路没出的话应该会被ban。先选了吃叉做摇摆，但大概率会走发育路。是的，就看阿拉布侠这个3楼位置先给谁拿了。辅助打野，他可以考虑阿古朵先高位出一下。来了。然后后边就可以去搬一搬能够影响中路这个线权的英雄了，嫦娥、火舞，防止对面去卡住沈梦溪的转线。因为既然你选了沈梦溪，你就要保证你中路的绝对优势。对。狼队搬了手张飞，太乙真人。阿拉布侠没有搬嫦娥，是搬了2手对抗路，还是搬了1手老夫子？就感觉青之老夫子现在要固定吃一个番位了。然后狼队还是把张良都给搬了啊。打少司源对位之前的理解，什么墨子或桑启之类的倒也有，不知道阿拉布侠这把5楼会出什么。他的游走是留了一个5楼的康特位，因为没什么好选的了，现在。先出了一个关羽，包括这把关羽也确实是可以以抢代班的，狼队可以用关羽。关羽先出，青青这边还有英雄马超还在，也可以去做一个对位的盯防。马超还挺好发挥的，右边除了关羽以外没有什么强控。是的，是和理想结盟，直接马超了。还差个中单打，其实正常就是嫦娥。他们这套阵容也没有什么后排，选海诺打阿古朵，而是决心。然后和大司命可以组建一个有消耗能力的双前排。对，这个阵容无后排。对，阿拉布侠最后5楼，如果是墨子的话，感觉也不好用。如果是桑启拼回复的话，只能保证对线。还是选墨子。还是优先考虑了一下对线。那这一局选完墨子了以后，我觉得他们戈亚加墨子这条线要尽可能的出优势了。对线优的同时，这个墨子在团战的时候一定要盯住进场的赤叉或马超，用他那个大招去留一手，对面的进场做到限制。不过整体我觉得选墨子了以后，首先要注重的还是在发路的对线强度上面。这一局我感觉墨子加上戈亚，他的对线能力是相当强的，打到对面。哪怕对面换线，其实怎么换都不好打。对，而且他这个发育路的对线应该都是能够占优的。有一种换线好打的，就是马超，或者那个海诺跟赤叉换线。对。海诺下来承受这一切，但赤叉走中吧，又感觉很呆，很容易被沈梦溪消耗，就很呆，反正。所以常规来说，狼队应该还是个常规开线的。常规开线。
不如就让吃叉走对方的马超下来抗压。马超的话，他的技能频率感觉会比吃叉高一些啊，可以用大招或者2技能，然后利用自己犀利的走位，躲过这种枪林弹雨去补刀。就是躲一下墨子那个2技能就可以。但是这个前提呢，我们说到这种坏线都是基于什么？基于阿拉比卡这一把的射辅双人组的对线强度高，所以说狼队有可能会去做这样的一个应对。然后包括阿拉比卡这把阵容的话，阿古朵去对位到一个大司命，他们在抢中的消耗能力上面也是比较不错的。关羽整体的跑图也是更快一些，所以感觉阿拉比卡这一套的这个阵容整体的强度还是比较不错的。偏消耗流，真的这个阵容前置伤害很容易打满。对。但这种消耗流的话呢，就是要尽可能依赖于这个兵线交接的时候，然后以及发路对线的时候，尽可能去出到优势。就是利用优势线逼迫你回防，然后我去打你的状态，然后要防备开。其实这把狼队的开团手并不多，还真的挺好防的。左边没有什么突然间的那种大团控，一下子怼到脸上。而且狼队整体这把的留人能力也不是很强，主要依靠这个射辅吃叉跟少司源。他俩的点控是的，狼队比较理想的那种画面，应该是也是尽可能通过拉扯先打出阿拉比卡的一些控制技能。讲道理，这把阿拉比卡阵容算是我觉得这3把里边非常好打的一把了。打团的时候关羽也很好发挥，就看一下这样的一套阵容能不能让阿拉比卡去扳回一小局了。进入比赛，蓝色方重庆狼队，红色方阿拉比卡也是来到了狼队2比0的赛点了。我是9雪，我是解说潇洒。这样开局，大司命可以多赚一组山豪。对。上路疾跑都开了，都是为了去抢第一波的这个线。下路的话，狼队拿到优势了。吃叉这个1空了，2技能也没中，要不要打一下状态？但是双方的中单也都过来了，直接回头定身反踩，然后超杀2技能再打了过去，全部都大残。沈梦溪这波跳的也很好，但是这一炮的话，墨子的一炮没中。那等下一波墨子的技能了，墨子没闪现的阿古朵来了，一炮霸体割规避了一下，想要走交了一个闪现丝血，但这边的话信是直接被留下了，金宇拿到第1滴血。这波金宇来的非常的及时啊，很及时，还开2技能再留人，他知道这个海诺没闪现的，海诺也要死。是的，应该是能够留住，还有红 buff。这波金宇单杀赚麻了，太快了，这个车轮滚滚。这波。其实开局整一条线路都非常有趣，因为是先少司源卡住了墨子，防止他打对线，然后下路吃叉单出优，出现了我们转到画面当时那个情况。就中单来了之后，想要先杀人的时候，被闪现拉开了，伤害也不太够。对的。然后最后是金宇这边，他整体的一个刷野，他应该是跳了一个支援速度，他跳了一个野怪，对他跳了个小野，他当时过来的时候不到4级。是的，技能已经好了。哎，这应该是先看到了推过来马超，是的，但没有造成击杀。这一局阿拉比卡在前期还是拿到了不错的优势的。这套阵容如果优势的话就很好打了，火力压制很足。上路一丝血，这空间之灵被海诺一个普攻拿下了，小度打工了。主要也是因为关羽的状态，中路那波被打得太低了，他不敢再去多做留恋。战场又拉到了对抗路，是，但还得传下去，还得回归发路对线。但主要是开局的2个击杀都是给到了金宇，他这把阿古朵顺的话，他爆中和沈梦溪的消耗能力会让狼队很难受。最重要的是他对位到大司命的时候，可以有效的打击到大司命。是的，大司命站不出视野的话，狼队这个阵容就会没什么脾气，只能被追着打。卡着线，等大司命一起来吃。这波吃爽了。
下路目前盗载的抗压做的也还不错。 阿古朵好凶啊！但是他自己的被定身了，被定身不过有到了，队友帮忙拆火，大司最终还命是被斩了。连上了。这波双方的辅助来的都挺及时的。少虽然是给定身去留这个阿古朵，然后墨子呢是帮忙拆火，但最终还是管不住，可能是当时金羽的阿古朵觉得自己经济高，然后就交了大招替身去追这个海诺，对，导致了没有这个保命技能了。这掉一次点，掉到了关键点上啊。 这对于狼队来说是个大节奏。这把看好阿尔特侠阵容的有10个人，但整体还是看好狼队的朋友会更多一些啊。 23个，这把总共33人，上一把29个人，一把比一把人多了。荡苍王僚，刚刚的这个击杀完成了以后，婉婉一下子把自己的经济给抬上来，领先了，哎，天而降，在上的时候已经是队尾领先了。这波狼队上路先推塔，断线，然后阿尔特侠才刚刚摸到下路的兵线，而且下路的外塔也是狼队借着刚刚的那波节奏直接先推掉了。对，狼队的话还能防守一波下路，是的，但看到了阿古朵被打走了，正面直接先打一场。现在这阿古朵伤害还是很高啊。不过只要不致死，有少孙在还能抬回来。马上传下来啊，再保一波，就不让阿尔特侠推。下路又可以截一波线，是的，这样狼队的节奏还是比阿尔特侠要快。而且当对线阿尔塔有点推不起来的时候，会发现狼队的阵容更加灵活，他的跑突能力更加强。然后中轴因为有海诺这个英雄在，海诺的清线能力能够保证中路不被突破。他可以放更少的人顶住阿尔特侠的进攻。对，他的思路有点像以前那种中路出一个王昭君之类的，去把这个中轴守住的意思。我可以打131，主要也是因为对面的爆发不够嘛，他是一个什么西。都是偏一些消耗类的伤害。是的，现在狼队在这个红 buff 处拉扯，关羽把 buff 顶过来，推出去，但拉脱了。大司命状态不好，海诺交大，交大招，这个 buff 最终被阿古朵拿回来了。看一下经济排行榜，1号位轻轻的马超，2号位婉婉的大司命，3号位才是阿达不侠的人。银芒炸亮，荡苍王僚。但阿尔泰超阵容他比较，我们也说到了，比较依赖于某一条线去起推进节奏。但他现在管不住边线，他只能在中路做文章，但中路又有点难突破。这是我们说到就海诺这英雄的定位。所以阿达不侠现在就找不着进攻方向了，对一直在被狼队用兵线牵制。对，你永远要去处理双边线，处理双边线就没有什么进攻节奏，那他就只能在中路打架了，要不然就是爆一波团转边路，直接抓一波。但中路这个海诺你不好开死他。是的，爆发不够，除非就是所有人集火第一时间给他秒掉。狼队这把要玩运营，玩边线的运营。所以这时候海诺还是相当巧妙的。虽然整个阵容上狼队没有太多的控制开团先手，但是他确实可以做用兵线拉扯。对。然后我没控制，我就用这种你不得不防的资源点过来跟你打架，打阵地战。这波关羽是一个绕后的点位啊，正面大司命已经在开龙了，红还有7秒钟刷。其实这波是阿达不侠的机会，是的，海诺没大招了。关羽绕位还不错，来了，找到了海诺的位置。正面想要打夹击，兵甲推，然后队友的伤害地线没办法跟上，看一下左岸这边交了一个闪现往后走了，战场被分割开，但是关羽这边还是硬换掉了海诺，再来到正面，马超一个人拉扯对面4个亲戚。而叱咤选择了去追残血的关羽，关羽跑不掉。这波墨子大闪直接控住了马超，但是红 buff 是被婉婉的大司命给带走了。没错。但马超刚刚身上是有红 buff，被戈亚击杀掉之后，直接把这个红 buff 转换了。那最后打了一波1换2的话，让他还有余力去继续做这个推进。大司命来了，又不好推了。这波梦溪的控制给的非常漂亮，然后叱咤勾到了戈亚，一波伤害，但是他没大招。有大招就能给到威胁了。
但是这波红区的防守反击打完，拉普侠也是确实缓过劲儿来了。因为狼队当时进到红 buff 野区那个时间点有点早，当时还有10多秒才刷红 buff，然后海诺因为先进去看视野，导致了被金玉的阿古朵蹲了，大招被逼。 大招交的过早了之后，他自己状态又被压得很低，然后下路直接闪过去，攻，直接给到，然后定身也踩到3抓1，这为数不多的控制全都用在了佩恩的戈亚身上。主要的控制就是少次元跟这个叱咤。他也是在过线的时候，感觉没有想到对面来这么快，被逮捕了。这波节奏起得很灵性。是的。 这样又被狼队给打回来了。就是阿德侠拿到优势之后也没有办法长久，刚依靠那波防守反击。关羽是一个提前的绕后点位，很好的位置，被辛弃找到了。那这样这波红区感觉狼队依旧可以策划。这也是我们说到的，就是狼队本身就是一个善于打野区进攻的队伍。那么今天在打到阿德侠对位的时候，一定会针对对面的野区做事情。 你看阿德侠陷入逆风，最难玩的就是金鱼了，野区守不住，发育不起来。红直接被控倒。而且现在关羽的进场会越来越被盯防住。狼队这把能盯关羽的人还蛮多的。少次元，要么就是马超直接追着跟他打架，是的，要不然就是进场的时候少次元留进。10分钟。 哎，感觉狼队的决策应该是要去偷高地正面拉扯边路，让青青偷高地。哎，对。正面的话，阿德侠看到了青青漏偷那一瞬间，心有点凉，高地守不了了，再不回家的话，水晶就没了。现在很纠结啊。他派了关羽回防，兵线不太够，要先过中了。但高地被磨到了一个半血。看到关羽回防清线的时候，那狼队应该做的决策是 run 龙。 因为正面人数比较多，但是这个位置其实子焕的消耗环境很好，他进去先手大招了，大招先挂，而且是在侧面直接找到了佩恩，秒掉了。又是道仔，是道仔和信的共同先手完成的这种集火，把佩恩针对麻了。对，佩恩一打团就死了，感觉他团战的伤害量没有办法扑出来啊，被盯得死死的。龙也被狼队拿到，拿完了以后直接推中塔，现在狼队的。 这个进攻态势已经很难被遏制了，真就是用兵线把阿德侠拉扯的没有办法聚集5个人去打团，关羽没有机会去找绕后卫，然后去清线的时候正面人就被开了，这波关羽是出来了，在中草的位置，但狼队已经转到红 buff 野区了，感觉少次元现在在有意识的开始探。 金叉拉开了5000多，这把打架的频率并不算特别高。这波是关羽都不在，然后少次元跟叱咤，其实跟刚刚抓戈亚那波带线是一样的道理，就2个人的控制全部都刚好甩到了戈亚脸上，因为当时阿德侠的注意力是被那个海诺给吸引了，但是佩恩的站位太靠前了。 你会发现狼队整体打出来的运营思路是比较老练的。马超先去给高地压力，牵制住一人，然后再来正面，大家再多打少，对吧？然后道仔又自己找到机会，你就感觉狼队他每一波的思路是要比阿拉侠快一点，阿拉侠基本上都在做这种反应团。对，就是狼队出题，阿拉侠解题。对，但这种时候其实就已经比较被动了。看一下他们能不能找到一个好的机会。 让关羽推一波非常漂亮的，然后再打波夹击吧。狼队现在给到的压力还是比较足的。小度的关羽绕了个大圈。是的。但是这现在经济差有点大。上路的线也过来。马超想找马超的麻烦，没有能够成功，但是墨子这一炮定了一下，对面直接瞬间先手集火，马超秒掉了，所有的技能都交给了马超。这个时候正面直接被大司命连住，然后叱咤一个人进去，大招先收了一手阿古朵，关羽这时候回头 P 到还是被婉婉给连住，2人集火到手，所有技能全部交给马超了。下路有暗影之境，还有很多兵线，感觉可以一波。狼队要打终结，大司命直接大招一做卡在前点，下
多的兵线送进来，可以选择点掉，瞬间让我们恭喜重庆狼队3比0战胜济南 RW 侠，宣告自己状态的回暖。对于狼队来说，这是他们开赛以来的第一场。